一般我们新建一个 DWG 文件以后，图层只有一个零层，那我们肯定要新建很多属于自己标准的图层。比如我们可以用编修工具箱的新建图层，那就会建出很多我们常用的图层。那里面很多可能有不符合你们标准，那你可以进行修改。那以后新建默认出来的就属于你们的标准。那我们自定义图层，那你可以进行里面的一些修改、增加、删除。那我们注意一些要求，就是说图层名的话不能含有以下的字符，那还有就是说颜色的话只能1到255。那颜色你可以到这里面来选择颜色，点中其中你要的颜色，这里就会显示它的号码。那你可以记下他们的号码，到这里来改。那线型也就是说要是 AD 已有的线型，比如这些线型，或者说加载里面这些线型都可以。然后我们线宽就是说这里面的线宽，线宽就是说为了控制我们打印的粗细分明。那比如我们的产品啊就要再粗一点，标注线就细一点，这里都是我们打印的时候有这个控制。那这样粗细分明，打出来的图就漂亮一点。那这个线宽这里的是毫米，那这里是单位是1%毫米，所以要乘以100在这里。那比如我们现在删掉一部分不要的图层，那我们新建一个验修图层，然后我们颜色为 I， 然后线型为中心线，线宽为 S。那我们再新建一个英文的验修。那这后面什么不填的话，就代表后面的颜色啊、线型啊、线宽都为默认。默认就是说，默认的是颜色为7号，线型就为10线，线宽也为默认。好，我们保存。然后这里面，如果你再点新建，那没用，因为这些图层已经建出来，它不会再建了，它会先检测有没有建出来。那比如我们先清理掉这些不用的图层，常用工具下面有个清理垃圾。好，这些图层全部清理掉。那你再建的话，好，你再看一下，它还是没反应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刚才修改了，它还没读到内存里面。那我们应该关掉这个文档，重新打开。那我们关掉，那如果你是有用的话，你就得保存。那我们现在没用，我们新建一个，你再新建图层。好，这样看，你看就建出来。你看验修，它这些我们刚才这个没填后面的，这里就全部为默认的。你看白色了出现了，然后就是说线宽都是默认的。那这个填了的话，就是2号的黄色中心线，黄色中心线。那如果你改了很多，保存了，它是这个文档是保存在验修工具箱的按照目录下面，这里有一个就是这个文件，那你可以复制下来放到其他的地方，好，做个备份。比如我们放到这里，以后你重新装了新的验修工具箱，或者换一台电脑，可以把它复制过去，以后就不用改了。